谁向我走来，是谁为我期待，用心眺望未来，让我等待喝彩。我能看见彩虹编织一道桥去等待，还能听见爱的人在呼唤，受过的伤会在荆棘路上化成精彩，把沉默解开。 I just wanna be beautiful tonight，大家好，我是侯明浩。战胜这首歌是北京2022年冬奥会和冬残奥会的第三届优秀音乐作品之一，很荣幸可以参与这首歌的录制。我觉得战胜这首歌想表达的就是希望奥运健儿他们的精神可以传递给我们每一个人，纵使我们在生活中和工作中会遇到一些挫折和困难，但都希望我们可以战胜困难，战胜自己的内心，让自己变得强大起来。我觉得战胜是一首非常富有激情的歌曲，当我听到他的伴奏的时候，就会感觉冬奥会离我们越来越近了。我在这里也借战胜这首歌祝福所有的冬奥健儿们，希望他们可以在赛场上勇创佳绩。我在这里为你们喝彩，为你们加油。